我奶头2天想尝尝炒酸奶，但这天也没卖的呀，我干脆整个机器回来。这是我们同学之前开店剩的，他干可赶上好时候了。那2年他一共才赔了4万多。完，我跟他学了一下这个炒酸奶的技术，我发现啊，一杯完美的炒酸奶其实只需要3个步骤，就是扒拉、切块、展示收款码。但是我奶使现金，所以把前2个步骤整明白就行了。不过这里边其实还有一个技术活，就是得把这个酸奶抹平，这他妈特别像那个袜子刮腻子。所以我今天准备了2副铲子啊，一副是在厨具店买的，还有一副是在五金店买的。刚出锅，我奶就颤颤巍巍的端着小盘来了，一边说冰牙，一边让多来点。但我做这玩意儿不赶我弟利索，他处女座，要看着哪儿不平，他浑身不得劲儿。这敢讲话了，这不正是一个好袜子的基本素质吗？你看他整多板正，我一看这个行啊，我说以后这样，我和料你抹平，咱们是一套班子2副牌子，白天出大缸，晚上炒酸奶。哎，谁的园子也别想逃了我俩的兜。先炒了一锅料的，我看这卖相开店有望啊，就准备再炒一锅草莓的。分工很明确，我调味，我弟炒制。他这锅有点太厚了，我说你慢慢炒吧，我先拆快递。前2天得物买了上 AJ， 咱们买鞋还得是得物，限量版都有货，完保真还打折。最近正好开学季活动，好多大牌的鞋、化妆品9块钱就能买，链接放评论区了。平常不舍得买的赶紧去掏它。秋天的第一杯奶茶可以没有，但春天的第一双 AJ 谁也别落。然后为了欢迎这双 AJ， 我们又加了一层草莓。这回实在是太厚了，这个酸奶机已经动不上它了。完没招了，就给它扣了个保温盖。这他妈属于是把酸奶机使成冰箱了。但是切的这个过程特别爽，因为草莓多呀，基本上每一块的横切面都有一个大草莓。然后盛的时候更爽，这在外面吃也不敢想啊，这一筐都是我的呀。这盒我要摆摊想斗胆卖10块钱。完今天还炒了点可乐冰沙，打算要摆摊的时候也一起卖，口号都想好了，可乐冰沙，可乐冰沙，1块钱一碗，5块钱仨。你们小时候吃过果丹皮吧？我奶最近就突然想吃这玩意儿，但是早市和超市都没有卖的。完我在网上给她买了一箱，她说啥不吃，她就说这种保质期长的都是防腐剂。完后来这一箱东西也没浪费，我奶都跟我爷吃了。完奶说昨天做梦了，梦着2菜，一个糖醋排骨，一个肘子包子。完说那梦可真实了，在梦里都闻着香味了。今天要吃不着，那指定是浑身难受啊。但是我说奶，那上礼拜不刚吃完肘子馅包子吗？我奶说你这年轻人净说些没用的，你昨天还喘气了呢，你今天耽误啥了？还做了一个番茄鱼片汤，还有这个尖椒酿虾。这一盘里我放了60块钱虾仁。完吃饭的时候他们说你这肉饼整的不错，他妈气得我高血压都犯了。完做了2个前账菜，一个猪喉酱口的清炖羊排，还有一个嘎嘎鲜亮的香菇虫草花蒸鸡。完了主山家那点甜水让我打成碳酸饮料了。该说不说啊，这纯果汁太浓了，还是大街卖那种勾兑的好喝。早上市场买点青菜，买了点茭白，买了点蒜苔，妈给我兜掏稀碎。完了我奶还不太愿意吃，我奶说吃肉多好，谁吃青菜呀？我说奶你出去打听打听去，现在菜比肉都贵。我奶说啊，那咱老太太应该吃点荤素搭配的哈。来吧，吃香香了，蒜土、果皮、青阳、番鱼、糖排、菇鸡、肉豆、椒丝、肘包、煎虾。天冷了，送饭怕凉，给这饭盒裹得比我俩都严实。完我奶看着豆腐汤，说你爷最愿意吃豆腐，放你爷那边吧。后来发现有鱼片之后，我奶又把勺递过来了啊。你爷愿意吃皮儿啊，给你吃吧。我牙不好，吃点软乎的。过年了，朋友们，灯笼挂上了，对联也贴上了。今天热热闹闹在家吃顿火锅。咱说找人来家吃火锅，最大的精髓不就是少准备多安排吗？安排这个买点这个，安排那个买点那个，一不留神就凑了一大桌子。我熬了点鸡骨牛骨汤当汤底儿，给辣锅做了一盘卤味，还炸了点酥肉。这2盘是单起个锅吃潮汕火锅的。过年虽然见不着前账，但心里还是有。今天把家里所有能涮火锅的家伙事全都翻出来了。我试图计算出一个每个人都能吃到3个不同锅底的座位分布，但是失败了。我说咱边吃边挪吧，脑袋笨就得靠腿勤快了。我今天就属于是吃啥补啥了，这脑花不知道你们敢不敢吃啊？但我觉得辣锅涮汤是最近滋味的。然后老串座腿也累呀，我就来几个蟹腿，这大蟹棒一口吃进去，感觉腿灵活不少。这个麻酱就是比较常见的北方酱料，什么都有，又厚又香。看我哥调这个辣锅啊，我心说这吃辣椒也太费肚了。完了说他儿子吃辣没有男子汉样，又给他儿子调了一锅。他儿子眼神里多少对这段关系产生了一点怀疑。
但是这吃火锅屋里热呀，开窗户还冷，多亏家里这台美的舒适星了，一键换新风，家里一股火锅味儿，串着新鲜空气舒服多了。而且现在可以以旧换新风，至高能抵1000块钱呢。这空调还有个好处就是除味儿厉害，这10来个锅要不除味儿，那晚上睡觉之前再闻着可能就得饿呀。今天吃饭有意思的事儿挺多，我给你们看看啊。这个是我姑串了2次座，手里一直攥着那盘大果子。这个是我妈，因为家里吃火锅，同学聚会都没去，完跟人说儿子腰闪了。这儿还有几个固定让朋友圈先吃的，这俩小子拎锅满场跑着给人添汤，我就愿意都喊着吃饭了，凑热闹嘛。过年不就图这个吗？反正我也说不出什么好听的，就祝大伙儿虎年心平气和的活着吧，好好活着。祝高尚收视长虹，我们拿绿的还算。我奶前两天不知道在哪个床底下翻出个电饼铛，让我在家试试能不能摊煎饼果子，说摊好了以后这饼铛就写我名了。但这玩意儿我也不会做呀，我就上大街上找一个小摊儿，我就站那看。我是不知道眼前那个大娘是我看了她有点紧张，还是因为疫情在家跟老头打仗，狠心出来创业了。就那1个小时，她摊坏了7张，完大街上也没有野狗，她就都给我吃了。后来我俩对视了一下子，能感觉到我们彼此都觉得对方是一张有身份的牌，就他看我可能像个城管，但我看他绝壁是卧底。后来我看也学不着啥，那吃饱了我就回来了。我奶不愿意吃脆煎饼，我就掺着白面，这饼底一定要多刷点酱，这玩意儿他妈齁死才好吃呢。纯甜面酱比较咸，可以兑点蒜蓉辣酱和雪碧，再放上果子薄碎和小狗肠，哎呦我绝世香香了。完这不在家做吗？就想起高调，还约2条不挑食的朋友，这都跟大娘学的，做失败了就近找嘴往里塞。先做的是煎牛果，刷点黑胡椒酱，再放上薄脆，这味儿太稳了。强烈建议米其林大厨多学一学天津拜拜。还做了煎饼肘子，我寻原汤化原食，把肘子汤勾点厚芡，黏黏糊糊就当酱使了。这大肘子皮卷里我真上头啊！这放着葱花，放几块果子，无敌了。完最近市场的海鲜不好卖，300块钱捡了一只3斤多龙虾回来，还是脖子以下取肉，脖子以上猪肉。这个红的不知道是啥，我也没敢吃。这刷蒜蓉辣酱就行，虾参就1碰2了，这样吃着过瘾。这说实在话，确实比之前做龙虾蛋堡要好吃一点。问题谁能拒绝煎饼果里藏个大虾仁啊？咱说，来吧，吃香香了，都给头纱蒙上了。我奶也不认识谁是谁，就给插小旗儿。但今天其实我藏了300来个心眼子，我留了个厨师自由菜。就东北人其实对煎饼没那么馋，但是对饼有无尽的向往。就在这饼上刷上咱们调的酱，多抓点土豆丝儿，再塞几块肘子肉。我跟你说，你就吃去呗。等夏天能出摊，我这饼我就卖7块钱1张。你吃上一口，你都恨不得回家求房本吧，赶紧回来买了，真太香了。我奶自从吃上了炒酸奶和蛋堡之后，就对这种没吃过的东西非常有兴趣。今年告诉不用炒菜了，再整点这样的小零食尝尝鲜儿。但是这2天对蛋堡念念不忘，做了一大锅。我奶现在早餐就是2蛋堡加1碗苞面粥，完还配了一个章鱼小丸子的盘。今天先浅做一下，给我奶尝着原味的。等过2天再给我奶来个肘子小丸子，还给我奶来了几个炸蛋，重点是给他配了一碗肘子老汤，这给我奶香的呀，3人扶着吃还吵着迷糊呢。还给我奶做了一个漏奶滑，这里边有炼乳、黄油、牛奶，贼香。最主要是切开这一下，我感觉特别爽。然后我就飘了，我寻做几个甜点。哈尔滨烘焙废物名不虚传啊，一个草莓瑞士卷，一个冰山熔岩巧克力，这卖相都不如条好狗啃的。但是反转来了，我烤出来一个堪称祖坟冒青烟的半熟芝士。我当然给自己磕一个了，我从来没烤过这么板着的半熟芝士。正当我准备给它拿出来好好照照相的时候，我俏刘啊反转又来了。我去，这么动啊都！完了，咋了？这是的。我当时心梗都犯了，要不是我弟想起来120多少号，我现在就在医院了。完今天还给我奶买了几个大网红，我奶刚开始还不愿意吃呢，说这干巴水果有啥吃的呀？后来吃一块就上头了，恨不得一边打胰岛素一边吃。这玩意儿也没有刚开始卖那么贵了，我领完券买4盒才100块钱。然后最近不是疫情了吗？给奶买了好多零食，这一桌子点左下角就能盖同款。我奶说了，等这些吃完了，争取写个3000字的吃后感，挨个点评点评。今天没有主食，全是零食。完，等我到我奶奶去的时候，她说想吃炒酸奶，让我俩炒一锅再走。等我奶说不明白这玩意儿叫啥，她说就是那个冰糕，俩拿刮刀腻出来那个。这么好看，你咋不吃呢？走吧，我这2天不能吃凉的，走吧。哎。